据媒体报道，歌手柯有伦与圈外女友交往两年，过去对于感情十分低调，相当保护这段恋情。没想到近来传出好消息，他决定与爱人步入婚姻，在亲朋好友们的见证之下，下跪向女友求婚了。邱凯伟22日晚间发文，率先替好友柯有伦宣布喜讯，看着自己从小到老的好哥们儿与他心爱的人迈入幸福人生，实在是感动。他也在文中祝福柯有伦，婚姻如同经营事业，都必须用心经营，但我相信 Allen 一定会是个好丈夫，也会是个好爸爸的。如今小两口有情人终成眷属，即将步入婚姻，也获得不少粉丝及亲友的祝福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